了个窗，发现今天阳光1级棒。哎呦，还好今天早上没有停水。但蚊子好像更喜欢黑暗的地方，是不是？越有灯的地方吧，它越不咬人。越是停电的时候，晚上被蚊子要咬死了。我这几天在翻我以前的视频吧，我发现我的头发好像没有这么稀疏了，尤其是你们知道吗？这里，你看。没电的时候吧，我特别喜欢收拾收拾家里的东西，找一下自己还有什么东西没有吃，还有什么东西没有用过。当时还买了一瓶寿喜烧的调味料，因为我特别想吃 sukiyaki 甜辣双什么东西，就是一个年糕拉面锅，里面有1包拉面，然后1包年糕，1包鱼丸。结果在我特别饿的时候吧，我就特别的不想去烧水啊做饭，我就把它打开了，我把年糕给吃了，把鱼丸当零食给吃了，所以就现在就只剩下1包面和1包酱，我就觉得这就是我嘛。这个肉酱真的超级好吃，我强烈推荐这个，一定要买这个，一定要试一下。刚才吧发现了前几天买的那个小橘子，想吃来着，结果发现它都坏了，不放冰箱就变这样，都臭了都。真好看！开始3、2、1。咦，我怎么笑还觉得去？没电。本来想今天给你们录个松了，黑了，但是我感觉不耽误它用。这碗牛油果奶昔喝，太饿了，因为早上没吃饭，下不来。然后想这两天特别想吃蒸地瓜，这咋回事？这个牛油果我跟你说，让我生吃一整个，我也超喜欢。看我一把它，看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不要有带形容词的。菠萝就是菠萝，不分好坏。太好喝了，歇会儿去买地瓜。怎么办？我没有这个鸡翅吃了，我好伤心。我本来想走出来买地瓜的，但是我送了个人，所以呢，我就顺便开着车出来买了。还好今天有太阳，我能美个黑。哎呦，我感觉那边要下雨了，是吧？要下雨了吧？我就在这儿买的。我想吃小的，就像这么大的，像大的刚刚好。1 kilo。1 kilo。嗯哼。1公斤1000。我现在要再去买点东西，再去超市买点东西吧。家里来电了没有？反正今天又是没电的一波。我已经想吃这个味儿的饼干，想吃好久了。见世面，这家里得有20-30口人了。这不是刚刚好，你们看这雨滴了吗？刚回来就下雨了，我真是服了。还没有来电啊！哎呦，这让我咋做饭呢？本来今天想给你们拍一个我平时吃啥来着，老天不给我这个表现机会是咋的？都已经停电5个小时了吧？我得去拿一瓶水，冲一身水。也只有这里还有一点点光亮了。对呀，但是我现在做不了饭。爱吃这个饼干的人在哪里？你们觉得这个饼干甜吗？我觉得甜的挺。我觉得。也不知道这个多少钱。3个来电。要给你们做一杯润肠通便利气奇亚籽奶，就像在吃麻薯一样。吃完这个之后要多喝水。现在你们知道我的一天了吧？它要是停水停电的时候，我其实一天我吃不了啥正经的饭。来一下大来，快点嘞，出来感受一下这里的雨哎！好大了，我的家人们，看刮起来了，哎，我去！今天的素材有了，叫停电、下雨、刮大雨。看我屋里边多黑。买红薯的时候，那个天气是不是还特别好？这已经过了半个小时。那个形容词叫啥来着？比一瓶走到半要钱那天下的雨都大，是不是这个形容词来着？比我跪下求你们给我点赞投币那天，这一天的雨都大，投不投？点不点？老人把窗户打开吧。还好。我昨天的时候给我的充电宝充了一个电，还不
不至于我今天跟赖姐失礼。今天这个店可是停了有7、5个小时得有了吧？这真的不是我今天的视频的，我就想跟你们证明一下，我平时是吃中国饭的，你们也知道对吧？失去了一个证明自己的机会。那我们就简简单单的吃一点吧，包干配鱼子酱。上次空口吃了一口鱼子酱，给我咸的呀，还挺好吃的。这个是橙色的，你聚焦，聚焦，很腥，这个很腥。玩会手机吧，我好像经常发呆。今天发呆也不好使喽。我没办法，我还是先躺一会儿吧。我躺下玩会儿手机。我真的是觉得他今天是不会来电了，完蛋了。耶！今天一整天都没有网哎！耶！又不用做饭嘞，太棒嘞！你们欣赏不到我这个精湛的厨艺，真的是你们的一大损失。你看我还有双眼皮，你们觉得我双眼皮怎么样？双眼皮好还是单眼皮好？双眼皮有没有更加温婉一些？单眼皮，这个呢就是单眼皮的样子。吃果冻一样，还是没有停，还是没有来电。还没有来电。你们，我刚才在超市买了一包饼干，就看这个样子，我也什么都没有动。我一打开，漏的，我操，不能吧？哎，你们说这合适吗？你们自己说说这像话吗？这为什么呀？漏了一地，我还得扫桌子。那既然这样，我们就装样做样的来读一本书吧。这本书已经在我的书架里躺了3个月了。第一页，1990Last time I went bouldering in my hobnails, I fell off, said Cornhad 不是 Corn 啊，这个怎么读？我忘记了。我们来试一下英音吧。Last time I went eavesdropping journalist, but knew that if he responded, which of the 2 victims the third party had come across, but not another word was spoken. Only a crackling sound confirmed that someone was out there, but unwilling to speak. Johnson followed.出来背一会儿文字，刚才背了一会儿单词，雨已经停了，但是电还没有来。我发现吧，在这里待着真的特别的安逸，就有的时候就不会逼自己去做这个做那个。按个 count 来吧。来不去了。哎，就是这种生活特别简单，开门、关门、锁门，出去买东西，有电没电，有电做饭，没电睡觉，玩手机，玩没了电睡觉。有时候不是说我不修边幅吗？我觉得听到好多人说我不修边幅，说我越来越糙了。咋说呢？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待着就是自然舒适，我很喜欢我现在这个状态。虽然说有一点与跟国内生活相比是太脱节了吧，就比如生活节奏太慢了呀，等等等等。我回国我就知道我现在的问题在哪里了。我也不知道现在国内的潮流是什么呀，穿衣打扮、化妆技术这些，我感觉我现在都不 care， 我一点都不关心。我特别喜欢我现在这种就是没电没水，对我来说其实真的不算啥，因为这将近4年的生活就是这样过来的，我早就习惯了。而且我来非洲嘛，来非洲刻板印象不就是停水、停电、断网，就这些嘛。我上个视频发了之后，你们都问我这个胳膊是咋了？跑步的时候太专心致志的去拍照片了，然后一脚踩在了坑里边。我感觉我这个视频录到这儿就差不多了，因为还没来电，我电池都没电了，我估摸着我电池也都快没电了，就这样吧。这就是我今天的这个生活状态了。电嘛总会来的，没了电那还有书吗？没了书那就躺床上嘛，起码我这个人还能动弹，我还有吃的呢。
拜拜。